不良中介卖我们凶宅。老二，这是干嘛呢？就他俩上个月从咱这儿买那房，非说是凶宅，还说主卧里有一双眼睛，这不胡扯吗？你才胡扯！我这岁数都能当你爸了，你看我像胡扯吗？我老爷子，您别急，咱们进屋坐下来慢慢说。这房子我们买了有1个月了，住进去第1天晚上就感觉不对，尤其是那个主卧，好像有一双眼睛一直在盯着我们看。我们就住了2天，就赶紧搬走了。你们必须退房，你们卖给我们的那个房子，它就是个凶宅。哎，老头，我可告诉你，你可别瞎说啊，造谣可是要被抓的。刘哥，你可别信他，我问过房东了，这房子干净的很。既然他们这样说，咱们中介派个人过去住2晚上，记得装上监控，有了证据就能证明他们在说谎。那如果有事呢？能有啥事儿？就算有事儿，也给我咬死了，就说没事儿。行，那我今晚就去，我还就不信了。小伙子，你不是我们这小区的吧？啊，我是中介，过来看房的。这大晚上的，这是看哪个房呀？就那头山洞301，301，那不就是？大娘，那个房子是怎么了吗？啊，没有，走了。小伙子，我劝你，大晚上的最好别去。怎么还神神秘秘的？这房子不会真的有问题吧？